總商會指，政府如果不推出新一輪的紓困措施，憂慮會出現大規模的中小企倒閉潮，又希望政府能夠盡快控制疫情，否則很難推動經濟復甦和繼續有財力做出支援。郭希林報導。總商會早前的調查顯示，近一半的中小企反映，如果政府不作出新一輪的援助，最多只能夠支撐六個月。總商會憂慮會出現大規模的倒閉潮。現在很多的企業，包括中小企水深火熱，所以如果未來疫情仍然持續，他們沒有辦法照常運作的情況之下，就政府持續的財政支援對他們來講就很重要了。如果所以不是在未來的三至六個月，他們自己本身的資金可能已經是完全用清了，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可能出現即係一個比較一連串比較大啲嘅倒閉潮。佢對下半年本港經濟仍然唔樂觀，維持全年收縮8%嘅預測。但佢認為政府亦正係處於兩難情況，持續推財政支援將會加大財政儲備壓力，只能夠希望當局加緊控制疫情解決。如果你唔支援呢一啲企業咧，他們出現一連串倒閉，他這個亦都會拖垮經濟，拖垮經濟亦都會令到一般的財政收入的減少。但是如果持續一個大規模的財政援助，對於現有的儲備是的確有一個壓力的。最好希望盡快能夠控制到疫情，因為如果再拖下去的時候，我想相信即是香港或者很多的政府來講都未必有這樣的財力可以支援下去。對於美國延遲香港出口貨品標籤為中國製造的實施日期多45日，梁兆基說總商會已經向世貿大力遊說，重申這個舉動違反國際公約。有線電視記者郭希林報導。